欢迎观看本期视频，今天咱接着修。咱们看按键啊，听按键有声音，扬声器有声音，它无通话。无通话，我们说一下录音。录音是没有的，主送话没有，送话没有，咱们再试一下听筒有没有。如果说只没有送话的话，咱们只插了那个就麦克风那条线路就可以了。如果说其他声音啊、副麦克风啊，还有听筒的声音的话，那么咱们找它公共部分，公共部分就音频了，只要插音频就行了。您好，随您请。应该是有，听筒也没有啊，那就问题就锁定了，就大音频的事儿。因为大音频又有听筒又有麦克风，那主麦克风副麦克风。视频的频道死掉了，我们看一下，观察一下，没问题的话，咱们就直接换一个啊，之前修过。周围并没有联系的调教情况，直接换一个吧。它镊子稍微有点弯，有点勾啊，咱们勾勾它，不至于呢，咱们在夹的时候把它夹飞。这点可能有空话的地方啊，本来下边有汗油的，不应该掉很多点，这个掉点了，而且这两个点都发白啊，稍微空话的情况。把焊板清理一下，咱们直接换一个吧。清理一下焊板，把焊板擦干净。不要用风枪，你的风枪长时间吹它。这边已经有掉点子了。看这手机之前是被冻酸过的，掉点有没有用呢？咱们就看预报点，看点位图。其实咱们通过肉眼也能看到哪些点有用，哪些点没用。这个旁边并没有走线，而且地上也没有穿线的点，但是这一个就有一个。我们也可以看点位图。哪些有用，哪些没用？白色的就有用的点，是吧？灰色就地线，黄色就是有用的点。左下角地线啊，咱不管。地线有的时候要接啊，但是这已经不用管了。这个掉一点，这边是1、2啊，这个有用点，这个也有用。这个旁边是连着的，这一线，这两个点掉了。1、2。2、3，还有这两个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2、3、4、5、6啊，这两个空点，接下来下边两个也是空点，再往下。有用点就这两个，这两个有点，有地线咱们不用往下。支线，现在先把它扒开。支线咱们先把上面的这个铜线给它放到因为它点特别小，咱们可以不用给它反圈，直接拉到那个坑里。用路过灯照一下，咱们这个报号板拆一个，这样就好了。
试一下功能。您好，北京请拨110，国景请拨119，急救中心请拨120，交通故障请拨122，视化障碍请在112前加拨长途序号。Hello, please dial 110 for police, 119 for fire, 120 for ambulance, 122 for traffic accident, and dial area code before 112 for fixed phone obstacle. 您好，北景请拨110，国景请拨119，急救中心请拨120。好，听朋友好了，修好了，观看本视频，再见。